代广场，然后呢，我们正在等一个朋友，之后我们就可以大开世界了。我们到了亮耳，就是这一家新巴州店，我们要进去吃喽。这个是发糕，然后这边是油气，就是都是炸的东西，超好吃的。然后这边呢是鲜豆浆，这是它的餐牌，好多吃的哦。我们要大开世界了，这里有个大锅，每天都现炸的，所以感觉超级新鲜，超好吃。这个是瘦肉牛肉猪红粥，因为他这家店的猪红出名而已。好甜，好痛。给多少分？满分十分。七分吧。不过我觉得就是为什么粥呢是早餐的首选，因为它很清淡，哇，中国人很爱。然后粥店它一般煮都很稠。牛肉肠，好，这个呢是牛肉肠，就是港式特色，里面牛肉的是肠粥，它是吧？给多少分？满分十分。我还没吃完。这个小鸡蛋给你，来。来，那个肠粉的皮比较好，味道还不错。好，好了，这个是炸的，就是炸的，就是里面是油条，外面是肠粉，就是广东小吃的特色。好吃吗？这一道分呢？没有很喜欢这个，因为它那个油条都软掉了。放太久了，我不喜欢油条那个比较脆，这个三分吧。好，来了，这个是呢煎堆饼，呀，我去，太爽的感觉，好像麻薯。现在要沾一沾这个豆浆。
酱油片。阿妈，那我有哎，我买一买啊。嗯。天堂。超好吃。这个呢，绝对是食物。其实我以前不喜欢吃油条跟豆浆的，但有一次有人说每次要沾下吃，我就爱上了。但是因为是油炸东西，所以平时都不敢吃，然后偶尔吃一下就觉得哦。来一个。好，大家可以开吃。